妙法莲华经 CBADA 电子版版本记录 V1.21 完成日期2001年12月5日，发行单位中华电子佛典协会 CBADA right parenthesis data at ccbs.edu.tw 资料第本大正兴修大正藏经第9册 No.262 原始资料肖振国大的输入，维喜安大德提供，其他 Number 262 knows 263 264玉指大乘妙法莲华经序000105，其如来于其都觉山中，与大阿罗汉阿若教陈如摩诃迦叶无量等众，演说大乘真经，名无量义。是时天与宝华不或充满，慧光现瑞动烛幽浅，普佛世界6种震动，一切人天都未曾有，前皆欢喜赞叹，以为是经乃诸佛如来秘密之藏，深妙叵测，广大难明，所以拔至你之尘流，正昏迷之失性，功德宏远莫可涯四，速求其源，照彼如甘流于震胆，原子西晋沙门主法护者出家翻译，名曰正法华，继东晋归资三藏法师鸠摩罗什众翻，名曰妙法莲华，至隋天竺沙门都那吉多所翻者，一名妙法，日记三经文里从他护陈，而为三藏法师独得其旨，地利世纪远，不无讹谬，匪资堪证，见智多疑，用事特加小，仍命漏子，依王其传，呜呼如来命诸众生，有种种性种种欲种种行种种意想分别，历劫缠绕无有出奇，乃为此大事因缘现世，辅唱妙旨，作书圣方便，必皆得度脱超登正觉，此诚济海之精良，而诸幽之汇聚也。善男子善女人一切众生，能秉心至诚，持诵佩服顶礼供养，即离一切苦恼，除一切业障，解一切生死之厄，不是如饥之的食，如渴之的饮，如寒之的火，如热之的凉，如贫之的饱，如病之的医，如子之的母，如度之的舟，其为快是欣慰，有不可言。一道非经无以语，法非经无以传，缘经以求法，缘法以悟道，方世是经之旨。心境为妙第一稀有，尊之者则身真康泰，诸
种善根圆满具足，如莲华出水不染淤泥，即的五蕴皆空，六根清净，传机上善，也成于正觉者不难矣。苟或沉迷骄不甘心堕落绝灭善根，则身离苦趣，轮回于生死之欲者，其有计及哉？虽然善恶两途，由人所趋，为善或吉，为恶或凶，忧明果报，不爽之诸。关于是经者，上戒之哉？上免之哉？0001B10永乐18年4月17日，妙法莲华经弘传序唐中南山市道宣述。0001B16妙法莲华经者，统诸佛降临之本质也。蕴劫大下出比天灵，东传震旦300余载。修净慧帝永康年中，长安清门顿黄菩萨主法护者，出翻此经，名正法华。东晋安帝隆安年中，后秦弘始龟兹沙门鸠摩罗什自翻此经，名妙法莲华。随世人受大兴善寺北天竺沙门都那吉多，后所翻者同名妙法。三经从他文指护陈，时所宗上，皆同行本，自于之品别既不无其流，具如序例，故所非数。0001B25辅以灵月降临，非大圣无由开化，是化所及，非其缘无以导心，所以先愿告成，积分小大之别，今何不敏？道书半满之科，岂非教备诚实？无足何其高贵，是之5000退席，为竞增慢之仇，无败受计，具重逆化之机，所以放光现锐，开发请之教源，出并扬德，唱佛会之宏略，秀宅通入大之文轨，化成隐习缘之不坠，记诸明理性之常在，遭尽显示物之多方，此亦宛然。欲尘为远，自非大哀况计，拔至逆之尘流，亦即悲心，整昏迷之失性。自汉至唐600余载，总历群及4000余轴，受持圣者无出此经，将非机教相后，并至圣之遗臣，闻而深敬，具威王之余机，折于经手，取而纵之，数得早尽6根，养慈尊之家诲，速成四德，续乐土之玄游，弘赞莫穷，永遗诸后。云尔妙法莲华经卷第1后行龟兹国三藏法师鸠摩罗什奉诏译序品第10001C19
如是我闻。一时佛住王舍城齐都觉山中，与大比丘众12000人俱，皆是阿罗汉，诸漏已尽，无复烦恼。待得己力尽诸有劫，心得自在。其名曰阿若憍陈如摩诃迦叶、优楼频罗迦叶、迦叶迦叶、那提迦叶、舍利弗、大目犍连、摩诃迦旃延、阿朱楼陀、结宾那、焦饭脱提、离婆多、地灵伽婆搓、婆居多、摩诃居师多、难陀、孙陀罗难陀、富楼那弥多罗弥子、须菩提、阿难、罗罗，如是众所知是大阿罗汉等，复有学无学2000人。摩诃婆都婆提比丘尼与眷属6000人俱，罗母也殊陀罗比丘尼亦与眷属俱，菩萨摩诃萨8万人，皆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不退转，皆得陀罗弥勒说辩才，转不退转法轮，供养无量百千诸佛，于诸佛所执众德本，常为诸佛之所称叹，以慈修身善入佛会，通达大智道于彼岸，名称普闻无量世界，能度无数百千众生。其名曰文殊师利菩萨、观世音菩萨、的大士菩萨、常精进菩萨、不休息菩萨、宝掌菩萨、药王菩萨、永施菩萨、宝月菩萨、月光菩萨、满月菩萨、大力菩萨、无量力菩萨、月三界菩萨、跋陀婆罗菩萨、弥勒菩萨、宝积菩萨、导师菩萨，如是等菩萨摩诃萨8万人俱00021520世还因，与其眷属2万天子俱，复有明月天子、普祥天子、宝光天子、4大天王，与其眷属万天子俱，自在天子、大自在天子，与其眷属3万天子俱，娑婆世界主梵天王、施起大梵光明大梵等，与其眷属12000天子俱，有巴龙王、南陀龙王、跋南陀龙王、娑伽罗龙王、何修吉龙王、德叉迦龙王、阿那婆达多龙王、摩那斯龙王、优罗龙王等，各与若干百千眷属俱，有4紧那罗王、法紧那罗王、妙法紧那罗王、大法紧那罗王、十法紧那罗王，各与若干百千眷属俱，有4干他婆王、
乐干他婆王，乐音干他婆王，美干他婆王，美音干他婆王。各语若干百千卷数句，有四阿修罗王，婆至阿修罗王，须罗千陀阿修罗王，提摩之多罗阿修罗王。罗阿修罗王各语若干百千卷数句，有四迦楼罗王，大威德迦楼罗王，大身迦楼罗王，大满迦楼罗王，如意迦楼罗王，各语若干百千卷数句，为提希子阿都氏王，于若干百千卷数句，各礼佛足退坐一面0002B07或10世尊，四众围绕，供养恭敬尊重赞叹，为诸菩萨说大乘经，名无量义教菩萨法佛所护念。佛说此经已，结跏趺坐，入于无量义处三昧，身心不动。是时天与曼陀罗华，摩诃曼陀罗华，曼殊沙于华，摩诃曼殊沙于华，而散佛上集诸大众，普佛世界六种震动，或尔时会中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天龙夜叉干他婆阿修罗迦楼罗紧那罗摩罗伽人非人，及诸小王转轮圣王，是诸大众的未曾有，欢喜合掌一心观佛。二时佛放眉间白袍向光，照东方外8000世界，弥不周遍，下至阿鼻地狱，上至阿迦尼吒天，于此世界尽见彼土六趣众生，又见彼土现在诸佛，即闻诸佛所说经法，并见彼诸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诸修行得道者，复见诸菩萨摩诃萨种种因缘种种性界种种相貌行菩萨道，复见诸佛般涅盘者，复见诸佛般涅盘后以佛舍利起希宝塔，二时弥勒菩萨作是念：今者世尊现神变相，以何因缘而有此瑞？今佛世尊入于三昧，是不可思议现稀有事，当以问谁？谁能答者？复作此念：是文殊师利法王之子，依曾清净供养过去无量诸佛，必应见此稀有之相。我今当问：或尔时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及诸天龙鬼神等闲作此念，是佛光明神通之相，今当问谁？或尔时弥勒菩萨欲自觉疑，又观四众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及诸天龙鬼神等众会之心，而问文殊师利言：
亦何因缘而有此瑞神通之香，放大光明照于东方万八千土，修建彼佛国界庄严。于是弥勒菩萨欲众宣此意，以即问曰：文殊师利导师何故眉间白袍大光普照与曼陀罗曼殊沙华旃檀香风月，可众心意是因缘地皆严净，而此世界六种震动14部众贤皆欢喜深意快然，都未曾有眉间光明照于东方万八千土，皆如金色从阿底狱上至有顶诸世界中六道众生生死所去善恶业缘受报好丑，于此悉见有诸佛圣主师自演说经典为妙，第一其生清净出柔软，应教诸菩萨无数以万梵音深妙，令人乐闻，各于世界讲说正法种种因缘，以无量欲照明佛法开悟众生。若人遭苦厌老，并此为说涅盘尽诸苦际；若人有福曾供养佛，只求圣法为说缘觉；若有佛自修种种行求无上慧，为说净道。文殊师利我著于此见闻，若思及先意是如是，众多经当略说我见地土恒沙菩萨种种因缘而求佛道，或有行施金银珊瑚珍珠摩尼车徐马脑金刚珠真奴臂车成宝饰，免于欢喜不施回向佛道。愿的是成三界第一诸佛所看，或有菩萨驷马宝车蓝水华盖宣誓不施，复见菩萨身肉手足及妻子施求无上道，又见菩萨头目身体心乐施与求佛智慧。文殊师利我见诸王往诣佛所问无上道，便舍恶土宫殿陈切剃除虚法，而被法服或见菩萨而作比丘独处闲静乐诵经典，又见菩萨勇猛精进入于深山思维佛道，又见离欲常处空闲身修禅定的悟神通，又见菩萨安禅河长1000万计，赞诸法王复见菩萨至身至不能问诸佛闻悉受持，又见佛子定慧具足以无量欲为众讲法心乐说法，化诸菩萨破魔兵众而集法鼓，又见菩萨即然焰没天龙恭敬不以为喜，又见菩萨处灵放光即地狱苦令入佛道，又见佛自为睡眠经行林中勤求佛道，又见具戒威仪无缺尽如宝珠以求佛道，又见佛子助忍辱力增上慢人恶骂捶打皆悉能忍以求佛道，又见菩萨离诸细小及眷属清净智者，一心除乱摄念山林1000万岁以求佛道，或见菩萨摇饮食百种汤药施佛及僧名衣上服价值1000万，或无价衣施佛及僧1000万亿种旃檀宝舍众妙卧具施佛及僧清净园林华茂盛流泉浴池施佛及僧如是等施众果为妙欢喜无厌求无上道。
或有菩萨说及灭法种种，教照无数众生，或见菩萨观诸法性无有，二相犹如虚空，又见佛子心无所住，依此妙慧修无上道文殊师利，又有菩萨佛灭度后供养舍利，又见佛子造诸塔庙无数恒沙，言是国界宝塔高庙5000由群，纵广正等2000由群，一一塔庙各千床幡珠交路曼宝铃和明诸天龙神人及非人香华伎乐，常以供养文殊师利诸佛子等为公舍利，言是塔庙国界自然殊特妙好，如天树王其华开夫佛放逸光火及众会见此国界种种殊妙诸佛神力智慧稀有，放一净光照无量国我等见此的未曾有佛子文殊愿觉众一次众心仰瞻人及我世尊，何故放思光明佛子时达觉一令喜，何所饶益？眼思光明佛作道场所的妙法，为欲说此为当受记是诸佛土众宝，严净即见诸佛此非小缘，文殊当知四众龙神瞻察人者为说何等0003C11或尔时文殊师利与弥勒菩萨摩诃萨及诸大士善男子等，如我为存，今佛世尊欲说大法，与大法语，吹大法罗，及大法舞，演大法义，诸善男子，我于过去诸佛曾见此瑞，放思光以及说大法，是不当知。今佛现光义复如是，欲令众生前得闻之一切世间难信之法，不显思瑞。诸善男子，如过去无量无边不可思议阿僧祇劫，20有佛，号日月灯明如来，因公正遍之明行足善事世间解无上士，教育丈夫天人师佛世尊，演说正法，出善中善后善，其意深远，其语巧妙，存意无杂，具足清白梵行之香，为求生闻者，说因四谛法，度生老病死究竟涅盘，为求彼之佛者，说因12因缘法，为诸菩萨说因六波罗蜜，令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成一切种智。此复有佛，一名日月灯明。此复有佛，一名日月灯明。如是2万佛，皆同一字，号日月灯明。又同一性，性火罗堕，弥勒当知。出佛后佛皆同一字，名日月灯明。时后具足，所以可说法出中后善。其最后佛未出家时，有8王子，一名有义，二名善义，三名无量义，四名宝义，五名增益，六名除疑义，
七名上义，八名法义，是八王子，威德自在，各领四天下，是诸王子。文父出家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悉舍王位以随出家，发大乘义常修梵行，皆为法师，以于千万佛所执诸善本，是时日月灯明佛，说大乘经，名无量义教菩萨法佛所护念，说是经已，即于大众中结跏趺坐，入于无量义处三昧，身心不动。是时天雨曼陀罗华，摩诃曼陀罗华，曼殊沙于华，摩诃曼殊沙于华，而散佛上集诸大众，普佛世界六种震动，尔时会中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